发的切片。清小的排骨放入五花肉一起，放盐、辣椒粉、老姜末、料酒、胡椒粉、炸匀腌制15分钟。打入10个鸡蛋，淀粉，把它抓匀，锅里烧油。油菜呢，放入排骨和肉片一起炸，小火慢慢炸，倒入酥皮时捞出，一共炸了3锅，这儿7锅了，全部炸完了，可趁热吃，煮汤，蒸来吃都很好吃的。